自制黄焖鸡米饭，先来一口米饭。 用手用习惯了，老烂乎了，可入味了，啥也没放，就用了一个料包。 这个料包做的超级好吃，比外面订外卖都好吃。这一包可以做5-6斤的肉，然后今天是19.9块钱一包，2包、3包，正常是3包，但是你还能看到视频的，我再送一包，一共到手是4包，超级超级好吃，就这一包料就可以了，什么都不用放，连葱姜蒜都不用放，盐也不用放，啥都不用。 头一次打广告，哎呀妈，太好吃了！